嘿，你知道吗？巴西花梨木并不产自巴西，而是非洲。巴花参天巨大，被非洲人民称为神树。为了保护神树，所以当地居民才将它取作巴西花梨木。巴花枯死后，一般会用来制作家具或是艺术品。巴花木质稳定，口径较大，所以用它制成的大板桌坚硬厚实，足以使用几十年。而且巴花纹理十分美丽，水波纹灵动梦幻，鬼脸纹诡谲多变，市面上不会有比它还漂亮的大板。工厂直接发货，性价比很高。